时隔多年，再次说声2020年，你好。你的开年着实有些意外，这样的登场，大家都有些措手不及。每个人都在用各自的方式应对你的到来，也期待你回过神时尽快进入状态。尼采说，每个不曾起舞的日子都是对生命的辜负，还好那些不能起舞的日子很快就会过去。接下来的日子里，我们可以认真的笑，认真的哭，认真的年轻，认真的重启，认真的对待自己、他们和生活。2020年，我们会认真的回应你，因为生命中的每一份美好都值得加倍认真。蓝天白云定会如期而至。